好，作文教学其实内容很广哦，我觉得教作文真的是一件很棒的事啊。它其实除了教作文，还是教做人，还可以教数学，还可以教很多其他零零口口生活当中大大小小的事哈。那它的范围真的是非常的广。那它所用的题材呢，啊，还有它所呈现的材料也很多啊。那我们刚刚说的故事接力啊，或这叫做有的人叫做接写作文啊。那有教模仿作文，其实模仿作文也可以值得教，啊，就是仿作，仿作有简单仿作，啊，按照词改完，先改字，字改完改词，比如说下课10分钟，改成下课3分钟，距离下课还有10分钟的时间，你把距离下课时间还有10分钟改成3分钟，改一个字而已，你可以改字，你可以改词，啊，我到操场去玩足球，你可以把足球改成篮球啊，那你也可以改成句，整句都改，你可以改成段啊。那模仿作文，甚至于你还可以模仿它的精髓，像张老师之前讲的那个，我觉得有点模仿作文的味道。你要模仿啊那个龙之介的文章的那种写作的题，不是啊，他是模仿哪一边？什么脐带跟那个白发，对不对？啊。对不对？那用这样一个写作的方式呢，用它的题材取材的模式，好来模仿它，好写一篇类似的文章。可是你看，你可以写出完全不一样的创作。那事实上是用模仿的方式去写的，你是模仿它的技巧，模仿它的取材，居然能够创作出完全不一样的文章啊！那模仿作文其实也有很深的学问在哈，所以你也不要小看，有的家长很小看模仿作文。我觉得模仿作文是我们要变成创作的一个必经的过程啊，有时候也不容小觑啊。那大纲作文之前第一堂课大概跟老师讲过，第一段大概要写什么，第二段大概要写什么，大纲式的作文，命题式的作文，我只能规定你写我的爸爸，你不能写改我的妈妈啊，我的哥哥姐姐弟弟妹妹都不行啊，或者是自拟题目作文，我可以让你把范围打大，你就要写跟我的家人有关都可以啊，范围扩大，或者是说扩写作文，它本来是就短短的，比如说200-300字，你怎么去把它扩张啊，让它更生动，内容更充实，然后变成一篇更完整的文章呢？啊，扩写作文，那有扩写就有缩写啊，像那个龙之介新川是什么东西啊？芥川对芥末对芥川的这个文章这么肉肉的，我就很想要把它改成那种短的啊。你如果把它改成600字的短文啊，小文章就可以，不用600字也算长文的啦，但是比它动不动2-3千字比起来的话，算是小文章了哈。那你可以把它缩短，我觉得是做得到的，因为我认为的那些比较没有必要的情节，因为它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他先铺陈他前面心情不好嘛，看什么都不顺眼嘛，好，然后到最后你也要可能让他铺陈到说觉得对人生没希望啊，了无生趣啊，很平淡啊，却被这个女孩子这种对朋友之间或兄弟或者是什么样有情有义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去震撼了一下啊，那像这样的一个故事题材，你也可以改，你也不一定要把它的原文缩短，你还甚至于模仿，你模仿它写一篇600字的小文章啊，那不一定要送句子，要送榴莲送柳丁送什么其他都可以苹果这些都可以。二次作文什么意思？像张老师上一堂课也有提到，他第一次先让他写空一行，有没有？那个对于那个不会写作文的，他空一行，然后空一行。第二次呢，让他再写一模一样的文章，这就是二次作文啊。那对于一般的孩子，他是针对那些比较不会写作的孩子做一个特例而已。可是这也可以针对一般的孩子或这程度很好的孩子，你第二次再写，你有没有再修改？我这里所有投稿的作品，我至少都改10次哦。
版本有的改得很大啊，有时候第一个版本跟第二版本看起来就像是不同的文章哦。我甚至有的文章我要自己放在我的电脑里面沉淀了大概半个月，我一想到吃饭的时候、上厕所的时候，我一想到有哪里要改，我立刻打开电脑改，这样子哦，酝酿半个月，我一定不会立刻写完立刻记。大部分的小朋友，大部分人都是立刻写完立刻记，我想要知道我写的好不好。你要改掉这个恶习啊！你想要投稿上的话，你一定是自己，我跟你讲，你一定是自己看了好几次，感动自己才能感动别人嘛。你一定是觉得自己经过自己的品管啊，已经是很严格了。如果你品管不严格，那你就会让主编呢留下你对你不好的印象啊。那这时候你再投稿，要扭转他的印象困难，那就会想到这个人的水准大概在这，有空你就看一下就好了。但是这个人的水准不错，他就会多看你2眼。那我大概在联合报这边有建立一点点这种他的信赖跟口碑，几乎10篇有9篇中，所以我更珍惜投给他的机会。所以有时候3个月投一次，有时候半年投一次。我现在已经隔1年多还没有投，可是如果我一投，我一定会觉得是我觉得很棒的作品，那2次作文呢？你自己要经过2次、3次、4次、5次、10次之后再投稿出去，才是好的作品。那你要跟小朋友建立这种观念，有时候你就是把他的作品把影印起来，你要教他带他以前的作品来，会忘掉也找不到，找老半天找不到，真的会找不到。所以你如果打算要编这种2次作文的这种题材之后，或甚至也要3次、4次都可以啊。每半年写一篇你写过的文章，可是我要求跟原来的完全，不要说完全不一样了，但是你至少有一半不一样，你觉得哪里要改？那你已经写过了嘛？你觉得哪里要改，你再去让它改头换面，全写一次，你要重写一次也可以，你要针对旧的文本然后再修改也可以，然后完了之后再帮它影印起来，偷偷影印起来。等到半年之后，再拿这个当奖励，再来当一次，这样磨几次之后，你再把它原始的第1次跟第4次比较，你就会发现它有很大不一样，因为你会给他评语嘛，评语完之后他会修正嘛，修正之后，再经过他这一段时间的历练跟成长，他的视野跟看法又不同了，所以他有不同的，而且要经过你的指导，写作技巧也不一样了嘛，那这时候你再把它1年前的作品跟1年后的作品再做比较，一样的题目一样的题材，一样的题目，可是你会发现他个人本身就很明显的成长。我觉得这是作为我们都没有时间讲，可是这个都是这就这4个字，这4天里面讲义里面只会出这4个字，可是这个可以深化的部分是确实很大。文体的写作方法，譬如记叙文。那记叙文有办法背得出记叙文的定义的，看一下，你这样他会觉得我要在指你他想要讲他就会讲，你一直吐他，会吐他，都翻脸了。记录叙述人事物的文章，很好，好。那抒情文呢？要是我真的为你的生命担忧，我已经劝告你了，你还是不许的。他想讲真会讲。抒发自己内心不同情感的文章。好，论说文。好，改一个字印若汉说明文的课程还有应用文，你先举手，我也是公正无私你说，还好，2个都讲一样，有的第2个同学都会说跟他一样错，你知道错，你知道吗？我的答案要听的就是应用于日常生活中，不是跟他一样。
有的人说同上同上的同什么同上一样的头所以他讲的是不一样的我是又看错了，没有，3号有看第2个，对不对？我看错跟我讲，所以张老师这个方法就很好大家算一算自己几个，后来开始容易计算，就不会出错你这马上盖马上出，就会明明看着2其实画在3那里不过孩子的眼光都很敏锐像老师修养很好，不会忍住孩子立刻只是没标3自己了，但是不会立刻讲老师你看错好，如果说我们知道了这些问题还有这些问题，对不对那这个那我就不用再多说了这我们之前讲过了那作文能力要求的重点认清题目对不对？你要看清楚嘛，国文的重要，你们要写国父的重要。我就因为这人要发生过的例子跟故事，我就讲一个这个故事给他们听，他们就觉得很有趣有一年大学联考那个题目呢叫做国文的重要。那大学联考很重要那当然就开始有的人就是文情并茂写了2张满满交出去之后得了0分为什么？因为他看错题目了，看成国父我们国父非常重要，国父孙中山先生创立中华民国，建立民有、民治、民享的亚洲第1个民主共和国，做到下2张满满的，对不对？最后0分后来就是因为他眼拙对不对？看成国文的重要跟国父的重要天差地远所以第一个要先教孩子认清题目，你题目都认不清楚，看到黑你就开枪，有的就是这样。我以前在打那个电动玩具，最喜欢玩那个射击，可是也会最让我最挫折的，因为呢，那个人家我看到那个人要神枪手都可以玩20-20分钟，我好羡慕我上去大概3分钟就被打挂了为什么？坏人、囚犯我都打不到坏人我都打不到，都打到那个被挟持的囚犯 ，Help me，那个好准，不管他跑多快，我就啪一个就打中了，打中就会流血嘛，就会大量扣分嘛，扣时间嘛，对不对？偏偏我准到什么程度，他就刚手伸出了黑，就才黑而已，朋友就被我打死了，我都不晓得我怎么会这么神，那个坏人射到我满身是枪，已经是血，那个我都打不中他，砰开了6枪，开了6枪12枪都打不到坏人。那个囚犯呢，就被我打死，而且露出手指头，就被我打中。我询问这个电动玩具是谁设计的？根本就是有病毒我根本不相信。可是同一台电动，人家玩可以玩半个小时所以说这个像我是最不适合。我很适合当作文老师，我最不适合2样工作。第一个就是警察，因为不要跑嫌犯没打中那个路人路人甲、路人乙讲密页上，应该会被我命中这我知道我自己这运气很差。我在军中打法很好，全部都满靶，我很喜欢打靶可是我知道我现实生活当中运气不是很好可能会被流弹波及。第二个就是送瓦斯因为我是高中打工的时候，就去那个工厂打工。那工厂可能看我，其实我就看起来，外表看起来是高，事实上没有很有力。其他人瘦，可是很壮，很有力那老板不知道。有一天他把我派到外地，派到丰原那边去搬地毯，地毯很重。我们晓得工厂怎么会有那么多地毯？他要从4楼，丰原的工厂的4楼搬到地下室。我搬了1个早上，我搬到快中午的时候，我真的体力不支了。他们在下楼的时候，因为我们在搬的过程当中，同伴也是一样是高中生，我很有力。可是搬到最后，他就知道我是没什么力气的人。后来呢，就是尤其下楼梯的时候，如果我坐最前面的话，我个人已经是承受不住了那后来他就是最吃重的，他负责
已经是这样子了，那到中午的时候，我已经到最后，连我在后面我都没力。后来我跟他说我不行了，因为男人最忌讳说不行嘛，但是我不得不说出这样的话，因为楼梯很长，他们那个我不晓得到地下室楼梯很长，已经有2组人马在走了。我说我不行了，我要放手了。他说你不能放手，下面还有1组在搬啊。结果我说真的不行了，我手软了。结果说时迟那时快，我手就软。那个他因为我只要一放手，前面那个也撑不了，对不对？他立刻也只好放下去，嘣嘣嘣嘣，然后在前面他们反应很快，他们立刻放到旁边，然后呢跳下去，从旁边有那个栏杆呢立刻跳下去。2组，下面那一组2个人立刻跳下去，因为他们已经听到有那个滚动巨石的声音下来，就直接下来，还好我已经事先跟他们讲，他们真的已经有心理准备。那你想，如果我将来搬的是瓦斯，我不行了，可能整栋公寓，可能台中市会被我炸掉好几栋公寓也不一定，然后从4楼直接弄到1楼的话，可能会爆炸。所以我知道我要找工作，不能做2种工作，一个是警察，一个是搬瓦斯的工人。所以对你不得压逼的嘛，不是那种抽档的嘛，就无法度那认清题目的范围然后还有重点，确立文章的主旨、中心思想，它到底要讲什么比如说国文的中心思想是国文嘛，对不对？任何文章，比如说秋的来临任何文章都有它自己的中心的主旨跟思想你要先确定。像比如说那个去外面上厕所门被打开，它的中心思想就是那一刹那对，那个最尴尬的那一刹那，你要把它写出来还有可能，我认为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歇斯底里有一点点类似不是歇斯底里，有点类似是有点类似很担虑你担忧有点过敏，那个怎么讲？就是神经质，对，就有点类似。我是不神经质的，而且我神经很大条的。可是我上外面的厕所的时候呢，就特别神经质我甚至会抓着我整个厕所的过程当中，我手抓着不放我很怕再被打开一次那这个，我觉得这是我要写的重点嘛，那你一定要把它呈现出来，你才能够加分嘛。就是你在写这篇文章，所以你要写这篇文章，你要想你的卖点是什么。我常常讲卖点，韩城作文的卖点是什么？有没有人认为韩城作文的卖点是什么？我们猜得出来？诚实，一切都是真诚的，随便教。6号该有的。诚，还有别的答案吗？作文。卖点就作文，我只作文吧。卖点就是作文，教出作文。如果你不清楚我们补习班卖点，你怎么去不学？你怎么知道家长为什么要来？因为家长知道我这里有作文，所以他就会来嘛。对。然后就不会到什么洋叉作文、不插鸟作文，会吗？因为他也有作文啊。他为什么不去那些作文班，会到我们的？你说到他，因为有个诚字，因为他看到有诚，然后他很相信诚，所以他就来了嘛。搞不好我是很诚实的在混对不对？我真的很真诚的在混对不对？也不一定，我相信，但这不是我的答案吧？那家长为什么会来？一定有看到我的卖点嘛，一定我有卖什么东西让他开心嘛，对不对？这个东西才会让家长还会介绍人来对不对？像老鼠会一样，像传销一样，一传十，十传百，我们都没有发 DM 就李老师昨天那么累，就是因为有1、20组人马一直要问作文班什么的，挤到那个门都快破了。他是这样传述的，所以我是不晓得，因为我昨天没有在补修，我都不知道，所以他情绪不好。对不对？所以我说人家工作那么辛苦，那么累，又每班要洗2个碗，难怪他生气。那我可以理解，对不对？那我们的卖点是什么？服务。
全班年纪最小的学生居然知道我们的卖点是什么？因为我们卖的就是服务。我跟你讲哦，你小朋友如果不会写的作文，你来问我24小时接听你的电话，知道吗？其实3个老师，你明白吗？其实我觉得我们的补习班比别的作文班还要做的还要好，就是因为他服务做得好。他就是你有求会必问哦，你还没有来，我都已经帮你服务得很好。你还没有来，我就给你一杯水，然后给你解释、介绍课程。不是你来了之后才帮你服务哦，有的人是很现实，来了之后才是服务嘛。我来之前，像我们刚还在跟张老师讨论，可不可以开放一些免费的讲座的活动，可以让家长能够吸收，这都是不赚钱的，可是只有2个字：服务。我们的卖点就是服务，所以你有学生，你有孩子作文不会写的，你可以来问我，不只是问我，你还可以问我们作文班所有的老师，我相信他们都竭诚帮你服务，那有的呢，甚至于就是说，那同学还有一个孩子因为他小朋友很仙哦，他会把他同学的作文拿来给我看，他说因为他没时间来补作文，可是老师你可不可以帮我看一下这个我的朋友的作文？我觉得好棒啊，我就会帮他看啊。结果这个孩子下礼拜就来了，我没有因为是要招生才帮他改这个作文，是因为服务，是因为热忱，甚至因为感动。有这个好朋友，就你下课你有交到这种好朋友，好不好？对，我觉得很好人间至善至美的情操就我是因为这样子，我就是改对我来说没什么了不起啊，改一改就给他，我还给他一个建议，改得很详细。那篇文章他妈妈看到了，就立刻下礼拜就报名进来。所以我觉得服务才是我们补习班就是你服务越做得越好，我觉得应该是口碑会越响，那他会越得到信赖。那确立文章的主旨，决定文章的题材，比如说你要用记叙文也好，书写文好，然后再选取写作的材料，有好多都可以写，可是有一些要详写，有一些要略写，详写与略写。什么叫做详写？什么叫略写？那一天喝了乌龙茶、泡沫绿茶、珍珠奶茶还是咖啡，那个不用再写，对不对？你不要说这个是3合1的咖啡，喝起来它的味道大概介于6度到8度的甜度之间，然后闻起来咖啡香醇浓厚，令人口颊留香如果呢平常能够喝上这一杯咖啡，应该是人生最快乐的事情。所以回到家之后，我应该想办法再去买，跟他等一下有空的时候聊，问一下小姐，咖啡是在哪里买的，产地是在哪边？你要写那个公厕春风外泄剂，你叫咖啡带过去2个字就写完了，你写了30-40行那这就是没有想到重点。你觉得什么都想写，你就全部都写下来吧。第2个部分就是减肥，你把它写了800字，因为投稿只要600字，请你再删200字，你自然就会删到咖啡你不会删到那个门被打开那一段那拟定写作的大纲，那你这个写作的大纲其实小文章在自己脑海里面大概应该会有个铺陈，大概不会就是有一个开头，然后就是大概就是起承转合吧就是有个开头，接下来发生什么事，然后它的高潮在哪里，最后结果是怎样短文章你也可以把它写下来如果你要练习的话也可以这样写下来。那如果你要写小说，那这个大纲就很重要，因为小说的范围很广、很大、很深我第一次不懂得，我在创作小说的时候，我没有写大纲，就我本来想要写的故事，就写了好多字了，就我要打算写大概10000字的小说，可是有一个小点就让我写了超过5000字，那这小说是写到一半就写不下去了，失败了那后来我就记得，要把它拟大纲，我要写10万字的小说，然后每一个大纲，每一个 chapter 就是分成10个章节，那每个章节只能写10000字，这时候你就会很清楚第一个是什么，第2个是什么。我先把我的故事的大纲先讲
写好之后分成10个段落，10个大纲，然后再针对这10个大纲再去写内容。小说可能大纲就很重要，可是文章的话，要不要真的把它写出来，其实看你自己。然后我会打草稿，我从小到大连写日记都打草稿，我连给老师的那个什么 LINE 或者是贴在 FB 的所有的文字，我都会打草稿。我打完草稿之后，看了修删修没问题之后，我才会传入去。自我检查及修改，这也是很重要，这可以把它当堂课来讲。那它的文章的内容思想内容要求就是这个是从它那个基测的考试的这个方向揭露下来的那这不是我的东西啦，但是我觉得大概就是这些东西内容思想要主旨要明确想法要新颖选材要切题感情要真实，然后论说呢条理要分明。在结构组织方面呢，我希望分段要恰当，段落衔接要流畅，结构呢要严谨，要很松散，开头要很吸引人，正文要非常的流畅。正文就是除了开头跟结尾之外，中间的这一个大部分就是正文。结尾呢要简洁。在文字语言的要求方面，当然你句子要通畅用词要恰到好处可以用10个字的就不要用20个字，可以用3个字的就不要用5个字那文字正确，你想想看我等一下我会说休息。跟休憩哪一个好？休憩会比较好。如果在用字遣词的时候，休憩，我的感觉会比休息来的好。然后，例如说，这个字怎么念？沁人心脾，对不对？如果你用沁就是深入嘛，那我会用到这个字，你的感觉的用字遣词就有程度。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看到美丽的烟火，小1、小2都会用美丽形容词。到了4、5年级，他可能会用灿烂的烟火。到了5、6年级，他可能用什么？绚丽的，绚是这个绚吗？这里还有另外一个字，这是怎么念？绚嘛。那我觉得用这个字比较好。绚丽还是绚丽？我的国语文也很差可是我会写这个主编不知道会念不会念不是重点，会写很重要那是绚丽、绚丽那我就会挑这个来写烟火。光是用简单的形容词，它会有层次的差别。你5、6年级我不急着教绚丽，你是1、2年级，他能用美丽的，我就觉得很棒。3、4年级用灿烂了不起5、6年级以上用到绚丽，我就觉得已经有程度了所以怎么去看孩子的程度？你的文章大概在我的定位在哪一个程度？从你用字遣词，我就可以感觉得出来。那当然你教久了，你也会有感觉，这个就是做老师他的一个反应跟本事。选择适当的教材，坊间有许多作文的教材就是现在多如过江之鲫现在的教材非常的多当然你可以自己编如果房间有，我觉得为了工作效率，先用房间的我觉得会比较有效率那老师呢，需要针对学生的生活经验为中心，
配合季节时令，像刚刚你说，母亲节就写一个跟妈妈有关的文章，端午节是不是可以写跟粽子有关的文章，对不对？它有一种节令那我觉得写作不脱生活了，生活也是一种写作，写作也是一种生活。你越能够将生活贴近在一起越好。然后呢，比如说，学生的需要学生比如说需要这方面的题目，比如说暑假最应景的题目就是那个比如说游记比如说日记这个都是他们暑假可能都会出的题目。比如说，你可能写一个到哪里参观的读后感就是参观后的参观的感觉这就是游记你是不是在编教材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编进去，你就改完了，作业也完成了，对不对？这也是服务嘛。你以为你不做，难道服务就可以闪吗？像这寒暑假，如果作业不会，他是为了问你嘛。如果不会，他又不问你，那才糟糕嘞。他去问别的作文老师，他去问别班的作文老师，那就准备等着他转班吧。那这个续写的技巧生活的基本练习步骤选择适当的教材，有系统的安排在写作当中。那拟定题目的重点，你要跟生活越贴近越好，越容易发挥，反之会越难。像这次的会考的题目就会有点难，因为跟他未来好像有一点点远了，跟他的生活有一点点远了，有很多人没有想到我未来要干嘛，我想过，连想都不会去想虽然我一直逼学生在想未来什么，有时候我们会有个题目叫40年后的我，你要想想，你看你40年后在干嘛？在台中监狱里，还是在总统府里？你怎么知道那这个你要去思考一下未来，像这种对于开创性的题目，我也很喜欢可是跟它又有密切的关系。我们这个叫做生涯规划那你等于帮他做生涯规划那你最简单的题目就是我，所以呢，通常呢，暑假班第一个题目我就会挑我，因为暑假班的目标就是小1、小2、小3、小4、小5、小6完全没学过作文，然后他来上那他的第一堂课，你不管是几年级，我都必须要了解你，所以呢，第一个题目就是我这个人也是在讲我很喜欢用这个你就知道我爸在干嘛，排第还是以前还是胡书还是老师尤其我看到老师这2个字，我就特别敏感他改他做的时候特别小心你看到那个台第你可能心情会稍微轻松一点你看到那个是这个是台大国文系教授那他干嘛把他的孩子送来给我教那你就很小心对不对？像这个学历，我可能要马上知道你怎么念对不对？神经要把它弄到最紧绷那万一回去跟他妈妈说，妈，今天韩老师说我们写作要用绚丽的烟火，哪个炫？这个是要念炫，那就糟糕了就被人家这个就感觉当然也没有到现实到那么现实的地步了不过呢，写我这个题目做不火不茶是一个很好的方法而且你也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了解这个人这个学生是什么。而且呢，你写自己，有的人有的学生，有一些不会写作文的学生，他都会得到一个症状，叫做间歇性暂时失忆症什么是间歇性暂时失忆症？就是写我最喜欢的水果小朋友你可以写你最喜欢的水果我没有最喜欢的水果，你有没有吃水果？我忘了我这个问题很严重你怎么来的知道吗？勉强知道，那个你装傻。间歇性暂时失忆症只限于作文班时间，一下课他就会恢复正常，一上作文课他就会又开始脑症头又转乱了。你爸爸是你爸爸你爸爸有没有什么兴趣？没有。
打老婆算吗？这不算。那抽烟喝酒呢？这个坏习惯也不算，那就没有了。我印象当中没有啊，那他就会给你装傻啊，那就会给你装迷糊啊，所以你写我就不会啊。你喜欢吃什么？你喜欢吃什么？你不知道啊？忘了哇，这严重啊！你这芥诺去喝2瓶啊，所以有没有帮助我不知道了哈，但是我不管啊，银杏整颗拿去咬啊，不要再做浓缩了，你这个需要大量的啊，所以写自己是他最不容易抵赖。你喜欢什么啊？喜欢穿什么颜色的衣服？读哪里总知道吧？啊，跟咬国脚也很好啊，你知道就是比较是基本的啊，他一定知道，他不能给你装傻嘛。可是比较难的、模糊的，他就会跟你装傻啊。那越简单的题目就是跟你越熟悉的越好写。我的家人也很好写啊，你家里几个人很忘了啊，这不行啊。你有爸爸妈妈、哥哥姐姐、弟弟妹妹，然后就把它写下来啊。那字越多的，范围越小越难写。我再讲一次哦，字越少的，范围越大越好写。我再讲一次，字越少的，它的范围会越小。比如说四季，四季可以写春夏秋冬，对不对？然后你就写我最美好的季节，只能写一季，叫做哪一季，对不对？好，所以字越多的，通常是范围越小，范围越小，难度也越高。字越少的，范围通常比较大，范围比较大的就会比较好写。比如说我的爸爸一定会比我的家人难写一点，因为你爸爸就要写成一篇文章了。我的家人，我的爸爸只占一小段，是不是比较好写？好，那有的孩子会叫啊，我就一个孩子，那怎么办？那你爷爷奶奶们跟你一起住，有你把它写进去了啊。那类似像这样，不要硬性规定题目的范围啊。来，作文班上课的目的是要培养学生的写作概念，增进学生写作的实力，让学生有发挥的空间。所以你把它缩死了，我觉得反而不好。所以上午张老师也说，未来他的考题有可能是开放式的啊。假如我是圈圈，这就是开放式的，对不对？那这个范围就很大了啊！你连考试他都不会再硬性规定题目。以前我们的那个年代是，你改一个字都不行啊。题目叫做，比如说，我记得那时候我们的题目叫做生于忧患，死于哀乐，啊，那不能改，啊，生于忧患，死于哀乐，那我就把孟子选拿出来背了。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导其心谋，而其理如何？先默背一大段，然后再开始去引申，后面再加一个，啊，一定要建设。我们那个年代是这样的嘛？对，我那个年代类似，后面要以三民主义建设啊，新中国啊，对不对？要反攻大陆，要把我们青天白日的旗帜插遍中国大陆的每一个角落，结尾一定要这样写。然后开头呢，因为生于忧患，死于哀乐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不能啊，我们就要居安啊、思维啊这种。我们那时候的考题都是这样。那时候考题这种题目对我来说反而是最拿手的，因为有一些题材考题都有，就是那考试题目我都开始先看，我就先浏览，在写作文的时候先浏览考题。考题如果说有我要用到的那个文本哦，全部我都把它圈起来。等一下，孟子曾经说，我根本不用背了，他已经讲了，对不对？国父曾经说怎样？蒋公曾经说，都是大家说都没有自己的意见，这是以前的考试的写法。现在的考试的写法是，我要听你的意见，我不管你什么蒋公说、国父说、什么鸟人说，你只要把你的自己的宝贵的意见呈现出来就可以。那我们也是一样，我们要听你的意见。如果我规定的题目你觉得不好发挥，你可以改啊，没有关系啊。有问题要随时问哦，我先讲好哦。因为像我上午这样，我有遇到问题，我都随时问张老师，那我也希望各位老师，你有问题你就随时问，
不算打岔，你说。改题目的话是随便他们改吗？随便改。好，这个问题就很棒嘛。改题目啊，以我的主要的题目为主，不要改天马行空太远。啊，以我类似，我会给他规定一个范围，在这个范围内改。比如说，我今天的题目就是我最喜欢的水果，你要写榴莲啊、香蕉啊、葡萄啊、西瓜都没关系嘛。可是呢，问老师，我喜欢写我要写吃的，不一定是水果，可以吗？我可以放宽。如果这个孩子写作有困难，我可以放宽。啊，你给他设那么死，他写不出来，把你刁难死也没用。啊，我可以放宽。不过我跟你讲哦，如果你写的跟水果比较没关，会扣0.5分，因为很多。啊，他只要我跟你说扣0.01分，他只要听到扣分，他就不会去选了。他有能力，他就不会去选。这个离我给你规定的主题太远了，啊，他就不会去选。啊，他更不会写我的爸爸，啊，那更远了，对不对？所以说，我只是暗示他说，你写的太远，我可能会扣0.01，也其实不会怎样，啊，可是小孩子心里就会很不爽，啊，他为了追求完美，他不会扣到0.01，他宁愿会在你希望规定的水果类，找出一个他能够写的，啊，这样你明白吗？但是你要给他一个范围，你如果不给他范围，我们今天题目制定。有的同学会宕机哦，就像我们现在给各位老师，我要请各位老师写出一篇最棒的短文，题目制定。有时候你会宕机哦，什么叫做最棒？又要最棒，又要写的最好，可是什么都可以写，变得什么都写不下去了，啊，会有这种情形。那你也可以在考试的时候呢，自理题目来写啊，就是偏离主题。可以选择特别的学生加以说明，考试的时候，我这里想了。另外，若担心学生在考试的时候会自理题目来写，也就是说，我担心这种你可以自己拟题目的写法，他已经写自由了，在学校的模拟考有的是不能改题目的，他也会给你自己突然给你改。因为我今天的题目是我最喜欢的水果，那我要改成我最喜欢的。苹果，我最喜欢吃苹果，它可以自己自动改了，那这学校的作文题目会得几分？0分，因为你没有针对主题，0分哦，所以你必须要跟学生讲清楚，考试例外千万不要拿自己的分数开玩笑。学校已经写三角，他会说什么三角，三角，他会特别说明。三角为任何东西，他会在题目给你讲清楚，或给你说圈圈为什么东西，为什么东西，你要按照题目的规定来写。可是平常创作的时候，我的心态是自由的，你要真的写到吃的，我也真的不反对，我也曾经有一个例外，就是他写的很跳动的文章，就是跟我的题目完全不搭嘎，可我给他8等加1。他写得太好，我就会忍不住我都会忍不住不给他低分，我都觉得对不起自己，良心不安。那讲解题目的时候要跟自己，你看我刚刚就举我的例子，我儿子的例子对不对？我会举自己的例子，他会觉得很有亲切感。张老师他会举他出国，那个浴室，就我跟你说过了，那个浴室的例子。对不对？然后我在讲这个时候，我就会把张老师翻出来。他们认识张老师啊，他们会说，那个，你像他们去度蜜月，有一个晚上，他们就是你能想象吗？日本的厕所是没有排水孔的，你能想象吗？我都不知道。我去日本玩，我还特别去注意，真的没有，因为我有一次看课，那个听张老师在上课，我在那边，他可能不知道我在听。那我听到他这一段的时候，我就忍不住想要留下来把它听完。他说呢，他自己洗澡，他在浴缸里面洗，她老公外面。为什么不在浴缸里面洗？我们不是都会把那个莲蓬头拿到外面洗。那我的记忆有点，那用我的版本OK，用我的版本，我是跟教孩子，我的版本是这样讲，他
他们两个洗鸳鸯浴啊，跟她老公洗鸳鸯浴啊，很卿卿我我的啊。那小孩子很喜欢这种香艳的、刺激的啊，那稍微卖弄一下嘛啊，因为不是我在洗鸳鸯浴没关系啊。然后呢，就是他呢，张老师他自己在浴缸里面洗。那因为日本的浴缸很小，两个人实在是挤不进去，所以她老公呢，为了想洗鸳鸯浴，因为度蜜月嘛，啊，还登高米低嘛，那所以说呢，她老公呢就在外面洗，那就在外不是在厕所外面啊，浴室外面是在里面啊，那浴室很小，他这边洗，洗完了之后呢，门一打开，发现水都流出去了，地毯全部弄湿，大概有10公分这么高，积水积了10公分这么高，啊。原来那个浴室里面没有排水孔，她老公洗的那个部分全部都流到外面来，啊，全部把那人家的地毯都全部弄湿了，就他们看了吓死了，晚上出去也没跟人家出去逛，然后两个夫妻俩啊，就一直忙到快天亮，整个晚上没睡，为了吸那个水，一盆一盆，然后你可以想象那种可怜的画面，度蜜月，洗香还没有，接下来该做的工作没做，还去清理这个善后啊，隔天啊被那个领队啊稍微念了一下啊，还好领队说一切由他处理嘛，对不对？啊，这样子。那这个故事当然会有加有天助啊，然后一些啊稍微加一些佐料啊，那小孩子很喜欢听啊。后来有小朋友去问你这事吗？有。因为我后来接你的班。啊，真的。他们就跟我说，因为有一些是我不认识的学生，然后他们就有跟我说，所以上次那个在日本把房间淹掉的是你。对吧？这就不好意思了哈。对，有时候学生很喜欢这样追问，我搞不清楚。他就很喜欢那种追根究底哈，然后去了解这样的情况啊。那所以说，类似你可以举自己或者是学生自己的例子，有的学生的例子很妙啊，他自己写在文章里面，然后我有时候会讲这一班的例子，我拿到隔壁班去讲，反正他也不认识也没有关系啊，类似像这样啊，因为时间是很快，我们到12嘛，那么这个可是李老师比较准确，没有李老师的眼神提早5分钟，我说你的比较准确。啊，你看一眼就知道，我觉得是真的知道。那讲解题目的时候啊，可以用放射图啊，就比如说我有时候我很喜欢讲解的题目呢，就有点类似是放射图状啊。放射图状好处就是它可以再增加，可以再减少。比如说我最喜欢吃的水果是什么？我就开始就讲了，你可以先描述一下台湾啊，台湾它1年4季都可以。台湾是个宝岛，最重要的理由，很多外国人说台湾可以吃到很多各式各样的水果，而且又多，品质又好，因为我们台湾的农业很发达，然后呢品质又好，最重要是价格又低廉又便宜。好，那你喜欢吃什么水果呢？我们就开始抽签啊，问啊，我们举例哈，抽签筒，3号，你喜欢吃什么水果？我喜欢吃水蜜桃。很好，为什么？因为它吃起来口感很绵密。好，绵密，你要知道就知道他们家经济状况不错。从他的问答当中不会最可怜的吃饱了，就知道伊的经济真的出来，因为吃水蜜桃，我曾经有买过一颗水蜜桃是500块，吃起来跟黄金一样的口味，咬下去，汁先缩回来，缩到最小，然后呢再慢慢咬，咬一口500块的水蜜桃，咬一口可能就50块，如果10口吃完的话，我感觉好珍贵我为什么那时候投个半必备，我也搞不清楚。我想要吃一下500块到底是什么滋味吧，类似像这样的，真的是香甜好吃你就知道他们家家境多好。那13号，谢谢6号。8、10、
芒果，为什么？传统那一天。哦，就是感觉那个他答案讲说那个性，身体状况很不错，因为有的不能吃芒果，像我吃芒果会痒，对不对？觉得他那个免疫系统很好，而且呢又可以玩，那怎么玩？玩法有点特别不建议各位同学模仿那我有看过是他那个纸，再插一个旗子，插一个棒棒糖的旗子，下雨天就可以当船我没有玩过这个，所以我以为你是玩这个原来不是那种玩掉下去之后拿起来捡着吃那也不是2号，你最喜欢吃？我刚才没看。喜欢吃麻辣，她们姐妹她是故意要拆我的台，结果她说真的，OK， 不好意思，为什么喜欢吃麻辣？因为我会想到以前小时候睡午觉的时候，大人不叫我们睡午觉，那我们都跑出去外面，然后后面刚好是野猪在人家的那个麻辣在那吃。你到现在还喜欢吃吗？到现在喜欢吃，有的牙口还不错。对，讲用了对，不能说老当益壮，但是也可以说牙口很好。但是呢，你又觉得他多愁善感，他想到以前小朋友偷拔隔壁芭乐的那个过程，我们小时候常这样做，就是那个都是竹篱笆，进去隔壁怎么进去？爬过去吗？不是，把这个打断之后呢，吐上来，一个人扶着，另外一个人钻果洞，钻完进去之后，它会自动降下来，你会觉得竹篱笆会缺一个空，看起来没什么异状，事实上是我们的秘密通道，有的呢是这样搬开比较差了，搬开又会断掉，又变成这种，干脆以后就是直接钻那就会把隔壁的芭乐隔壁家长了很多芭乐，那还被那个邻居骂这也是很糟糕的事那当然你会觉得没有安全感，要是我会觉得，因为我们家出现2、3个小毛孩子在偷拔我们的芭乐真的现在想想很恐怖可我们为什么敢这样子做，我们搞不清楚那显示以前的人真的比较和善就类似像这样你在听我讲故事，我根本不是在讲作文，我在讲你们的故事顺便讲我的故事。我已经在讲解，有人喜欢吃芭乐，我就会写在这里，芭乐有人喜欢吃凤梨，有人喜欢吃芒果，有人喜欢吃水蜜桃，对不对？然后呢，有人说喜欢它酸酸甜甜的滋味，对不对？芒果酸酸甜甜的滋味，你刚刚讲到那个口感，绵密的口感在这里，绵密的口感什么的。然后有没有印象深刻的是，你讲那个玩芒果就可以拿出来讲或者我们小时候我们喜欢吃那个龙眼，为什么？龙眼吃完可以拿龙眼籽丢，对不对？大家会拼命拿龙眼籽丢。那有一些小贵汤他丢的力道比我们弱然后吃的速度比我们慢他会一口气制造3、5个，吃到满嘴，然后看到人家敌人来也来不及把它过滤干净，整把就拿出来丢了。我最怕这种小贵汤我看到它我要先闪，为什么？因为它会分成2个，一个白白的肉粘到这个脸上，另外一个黑黑的籽又打到头上，双重享受，双重感受，双重伤害我想听这那这个可以吃又可以玩非常开心最后又如何？类似像这样子的我就说你们吃水果有没有有趣的事？这个有趣的事就可以在这里写那这就是放射状那如果说你在讲解题目的时候用这种放射状的话，万一它的好处是你还可以再穿插，这里还可以再穿插，这里可以再穿插有人讲到哪一点原来在这里，你可以写在这里。你刚刚讲绵密的口感在这里我在写的时候，我一边在跟你呼应，一方面在写板书的时候，我已经把我该要的位置写在该要的位置上那比如说你讲到碗的部分，我就会写在这里；你讲到绵密的口感，我会写在这里；你讲到什么样水果的部分，我会写在这里。那是不是
它是不是很好去搭配啊？很好去穿插啊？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休息到4:10啊。不会吧？快下课了。